我们景区是有专门的救援队伍的，不到一分钟就把他救下来了。昨天下午6点左右，欢乐太行谷景区一个空中游览的一个小火车，因为昨天下午下雨了，它外边那个设备有个电线，然后短路了，那个小火车就停到半空中了。当时这个车上有两个小女孩，她看停到到空中以后，然后她就从那个小火车上自己解开安全带下来了。但是后来呢，那个设备重新通电以后，开始就往前走，发生了一个碰撞。设备管理员吧，在下边那个设备用房的时候，就重新又断了电，上去人把他们全部都弄下来，没有财产损失，也没有人员伤亡，景区全部都第一时间都要送医院，然后让人家医院做鉴定做检查呢。今天上午没有营业，今天上午的时候是市场局对他们全员设备去做一个全部的排查检查。